吴子明师傅你好。你好 ，Grace。2020年是鼠年，请问属牛的朋友在鼠年运程如何呢？那牛呢，跟那个老鼠，我们叫六合，就是能合得起来的，所以呢，就是太岁爷会帮他，就是来讲呢，会比较顺。哦，应该是会非常顺的一年。对啦。那么他属的在事业方面会怎么样？那在事业方面来讲呢，今年这个属牛的朋友，这个有一种艺术设计的天分，所以他要是做那种室内设计、服装设计的，今年呢特别有利，所以珍重于创作性，珍重于设计性，他今年都会好。财运呢？财运呢，由于他有合，财运是不错的，不过重点还是在正财，比偏财会多一点。不要去买六合彩。六合彩就不算赌钱了，钱那么小，玩玩而已。那请问一下，那个属牛的那个感情问题会怎么样？感情六合是非常好的，要是没有结婚的小牛可以结婚，结婚呢也可以更恩爱，因为六合也代表合在一起，是好东西，是一个结婚的好年头。健康方面呢？健康有安稳，但是有一些血性在里头。所以说，牛的朋友呢，要是操作那个力气，就要注意一点，不要太急，害怕容易犯一种血光之灾。恭喜发财，万事如意，恭喜恭喜。